青川，我们终于在一起了。青川，我们终于在一起了。妾身会好好伺候八阿哥的。青川说话从来都不是这个样子的，怎么？不如妾身伺候八阿哥休息吧。青川，我们先聊聊天吧。 八哥想聊什么？我们说点以前的事儿吧。还说呢，都怪你。以前把我整得死去活来的，还好我聪明，要不然都被你整死了。瞧我，在怀疑什么呀？青川当然就是青川了。青川。 我以后一定会好好弥补你的。这身上的味道也不像是青川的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是我太紧张了，还是？大哥，怎么了？我。 我突然觉得胸口有点闷，我想出去走走。你不会生气吧？如果是晴川，这个时候。 就跟我吵架了。我有什么地方露出破绽了吗？为什么他走得这么匆忙呢？八阿哥，请用茶。怎么了？ 新婚燕尔还心事重重的，参见额娘。嗯，坐。额娘，你说，这个世上会不会有两张一模一样的脸啊？为什么这么问啊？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老觉得现在的晴川，他不是晴川了。他不是晴川，那他是谁呀？ 我不知道，儿子啊，是不是你太紧张了，所以才会胡思乱想啊？我也希望是啊，可是很多事情我就是想不通。比如呢？比如说，以前的晴川都是大大咧咧的，可是现在的新娘子却对我很客气，是不是从小女孩变成了女人，所以就会矜持一点啊？哦，还有，她身上的味道也和以前不同了。 用了不同的香粉，身上的味道自然也会不同的呀。还有，哎呀，我也说不清楚，反正就是那种感觉不对。哎，这样，我帮你试试它。嗯，吃点心。额娘，你也吃啊。 十三阿哥，什么事儿？好。那十三阿哥给奴婢的赏赐，继续给我盯着八阿哥，我要知道他的一举一动，有什么情况要马上告诉我。嗯，啊，我敢保证，下一次的犒赏一定会比这次的还丰厚。谢十三阿哥，奴婢告退。 青川啊，这些日子实在太热了，我听说你给皇上做过一道点心，特别能消暑，所以我就想学学，你看怎么样啊？哼，想拿这个冰块来试我，还好十三阿哥跟我讲过冰块的典故，不然就真的兜不住了。这个我一个人可做不了，我还需要八阿哥帮助我。八阿哥。
额娘。哦，好好好，做得好啊。梁妃娘娘，梁妃娘娘吉祥。八哥八嫂你们也在。十三阿哥从来不到我这儿来，今天怎么兴致这么好到承乾宫来请安了？娘娘知道儿臣爵位低俸禄少，总是入不敷出，这次去江南我带了一些香粉，还想请娘娘试试，如果娘娘用得好的话，也让我老十三赚点小钱。感情是来本宫这儿卖东西的？可是这粉真的不错，前些日子我还送了八嫂一盒，八嫂用得怎么样？确实比我之前用得好。怎么没听你提起过？我本不想收十三阿哥的东西，可是他说这是新婚的贺礼，一定要送给我，我也没有办法。我想昨天是咱俩成亲的第一天，一切都是新的开始，就应该有些新的尝试，所以我就拿来用了，确实比我平时用的好。那就拿一些来让本宫也试试看吧。谢娘娘恩典。老八，你都看到了，一切只不过是场误会而已。可能真的是儿臣多虑了。既然如此，今晚就别在书房睡了，搬回去吧，别让晴川心里结个疙瘩，对你们以后过日子也不好啊。再等些天吧。还有什么疑虑啊？我也不知道，就算确认了他是晴川，我感觉他和以前都不同了，我和他也回不到以前那种感觉了。女人呐，婚前婚后难免有所不同，将来生了孩子就会更不同了。你既然娶了他，就应该适应他的各种不同，就像他也要适应你的各种不同一样。我有什么不同？大不同了，你想想，你之前那么冲动毛躁，可是现在就越来越稳重了。